挺帅。好的，欢迎我们的嘉宾来到了现场。那同时，本次发布会正式开始，下阵式以及物环节，那有请。你有10几年的空窗期，不熟悉赛场，也不熟悉对手，那有没有过力不从心的时候呢？没有。请问你今年29，才刚起步，对自己的年龄会不会有些顾虑？没有。听说你当初是因为被禁赛才心灰意冷的退役，是真的吗？对于假球的传闻，晶晶会澄清吗？为什么要在退役这么久之后才重新选择回归？是为了反击那些谣言，还是说，不甘心在那样的传闻里面退役？过去的那些事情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猜想。就算今天澄清100次，大家也会觉得这是公关粉饰之后的完美答案。我无法做到让每个人都相信我，在座的各位也一样。所以过去的事情，就让它留在过去，真假与公道，自在人心。运动员这条路很辛苦，如果只是靠不甘、反击，坚持不了多久。消极情绪无法支撑一个人撑过所有的苦难，只有热爱可以让人走到最后。今天我回来只有一个原因，属于林逸阳的路还没有走完，这条路才是我的，也必须由我自己来走。感谢现场的各位记者朋友们，也感谢林逸阳今天精彩的比赛，还有赛后的采访。这里还有最后一个问题啊！作为一个明星选手，不只要管理自己的公众形象，感情问题也会曝光在大众面前，这让许多的明星选手也很困扰啊。在你回国之前呢，张扬和孟小冬已经是国内最受欢迎的选手了。他们2个至今没有女朋友，也总在网上被人讨论。不知道你这次有没有做好心理准备，在这次回归之后，和他们一样，成为业内最受欢迎的黄金单身汉呢？或者说你有没有压力啊？将自己未来的感情曝光在大众面前？对啊，可否透露一下？对啊，我们都想知道，透露一下吧。江阳和孟小冬有没有女朋友？我确实不清楚。我能确认的只有一点，那就是我不是单身。你们在一起多久了呀？粉丝们也想知道。给我透露一点。我能确认的只有一点，那就是我不是单身。看得高兴吗？哎，你这人怎么这样？等一下，我没洗澡呢，坐了10几个小时的飞机，臭死了。无所谓，反正我已经洗完了。不行，我还是得去洗个澡，很快。手机不要吗？不要。床单被罩都换了，
累了躺一会儿，我先给小天看论文。你刚来就帮他看论文，休息一会儿嘛。不是等我们吗？别看了。今天怎么回事？我在飞机上的时候就想亲你了。你还记得你生日的时候，我去你球房找你吗？